从零收入降低金融风险，有保有保障。拿起手板大喊口号，农委会主委陈吉仲一早召开记者会，难得露出笑容。我们5月1日正式开始所有的猪只死亡保险，采取全面性的这样的一个政策，也就是所有的养猪户都要全面来纳保。新制不到一周就要正式上路，除了保险费每头32.4元，旧制中保险费补助政府补70%，农民自付30%；新制则是500头以下全额补助，501头以上依规模集聚补助5%到8%。另外，旧制的理赔金额50公斤以上每头1200元，40到50公斤则是每头600元；而新制50公斤以上理赔提高到1800元，40到50公斤则是提高到750元。若是养殖的猪只死亡，可以依循管道向农会申请相关补助。如果他是透过化制厂的管理的话，那他会有一个化制的3连单，所以他会从养猪户到集运的业者，甚至到进了化制厂之后，他有一个3连单的管理。那这个部分我们就会可以回溯，而且可以追踪那样的量能。陈吉仲强调，提高到全面保险，可以有效降低必死猪只流入市面的几率。在来猪进口冲击之下，希望能用食安品质来提升台湾猪的竞争力。